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体验改造维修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半成品的喷雾器电池，客户选的这个卡米户外摄像头里边拆出来的 LG 的 MH， 用21颗做一个3串7并的点焊，到时候他自己再把保护板焊接上去之后，装到这个外壳里面就行了。接线比较简单，到时候保护板的输出就直接接在这个正负极上面，就到时候成品，当然这个还要做一个简单的密封，就在这里打一些硅橡胶。避免后期进水损坏什么的。这一套外壳加上下的支架，网上买也就几块钱包邮，还是挺便宜的。自己做这个电池会更划算。就这种喷雾器电池，网上买成品虽然上限也不高，但是下限其实还是蛮低的。有的里边用的就比较次的电池，而且数量也比较少，有的可能就3颗，有的6颗。客户选的是21颗，做一个3串7并，到时候容量就是有21安时多一点吧。电池是我们从这个卡米户外摄像头里面拆出来的，全新的电池包，拆解也比较简单，大家去买一个这个外卡簧钳，这个也就几块钱包邮吧，直接撑在这2个孔上下，然后就用力捏一下，这个就开了。剩下的就是拿撬棒给它简单撬一下，它底下是有那个双面胶粘着的，就不用非常用力。这个就取出来了，再就是把这个镊片剪断之后，我们会保留成这样子。如果大家要偷懒的话，也可以买我们拆好的，这样一个是11块，里面可以拆出来2颗，还是自己买自己拆要划算一些。电池上面有双面胶，如果要单独用的话，是可以拿手这样搓掉，会搓得比较干净的。你看，然后这个硅橡胶处理起来也比较简单，拿这个美工刀，这样直接这样削2下就削干净了，还是觉得不够干净，就拿指甲这样刮一下就 OK 了。如果是点焊的话，在电池组里边就不用搞那么干净了，差不多就行了。电池正负极的镊片我们给它弄平整一点。我们拆的时候保留了电池两端就这一块的正负极的镊片，这个纯镍镊片留在上面，方便大家买回去DIY， 既可以吸焊也可以点焊。就吸焊的话，你在这个上面焊接比直接焊电池正负极要容易得多，这样不伤电池。点焊的话也可以直接点，你就不用再去把这个镊片给它撕掉，还要打磨焊点，那样还会造成电池生锈。直接在上面焊也比直接焊在电池的正负极端面上面要容易些，不容易脱焊，这个还是挺好的。然后电池正极上面它贴了一个轻科齿垫片的缘故，它会有一点点胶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拿布轻轻的擦一下就行了。如果用手指甲抠不干净，就拿那个镊子顶着这个布，然后再这样搓。有那个橡皮的话也可以，像处理成这样子就可以直接吸焊点焊都没问题了。我们可以拿一颗电池来吸焊试一下。我这个电烙铁设定的是370度，看看几秒钟能挂锡啊。先在烙铁头上面沾一些锡，在这里。这个挂锡就比较简单，你看，大概2秒钟吧，这边就可以挂一些了。再把这边，看这个锡就直接挂在这个镊片上面，不会跑到电池上面，这样就比较不伤电池。你看电池这样钢壳摸起来只是有一点点温温的，并不会烫。正极应该会更简单一些。这样把每一颗电池正负极这样挂锡之后，你再装上支架，再用铜片或者铜线什么的串联并联电池就可以用了。但我们有点焊机，所以用点焊机会省事一点，那个咔咔咔。用吸焊的话就是会稍微慢点，不过对于没有点焊机的就比较友好了。电池我们已经提前处理过了，正负极已经擦干净了，负极。把中间这一排调换一下方向。我们把上下正极也换一下，就是让电池就镊片尽量这样排列，就是我们到时候点焊的时候2根针这样齐在上面，避免就是你这样歪着摆的时候，可能1根针搭到这个孔里边去了，可能会造成虚接导致的炸火，但是这个概率比较小。
这样摆一下也不费劲，所以就还是尽量摆一下。啊，都这样摆好之后，就把上面的支架给它卡过来。这样底下它也是就横着的，它这个支架顶上几乎是平的，就有一点点小的凹陷，也没有这种专用的镊片，所以我们用这种整张的直接搭过来，往上探就行了。看这个焊点还是比较美观的，焊到一半我们可以扯一下试试看，看看焊的够不够结实。啊，这样我用力扯了没啥问题。电池是这个镊片是焊在底下的镊片上面的。电池最终的焊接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在电池正负极再多加了一层，方便它后期要过稍微大一点的电流。这边，然后左下角不对，是右下角负极，左上角是正极，是因为我根据他发的那个保护板的图片来焊接的，这样它到时候就不用交换顺序，保护板往这里一搭，4个角给它接上就行了。中间这里要给它做一个绝缘。给它标注一下，这里是 B 负，这里 B 正，别到时候搞反了。顺便量一下电压看看，3.86， 3.86， 3.86，这个电压都一致的。看一下这个电池放在这个壳里边，空间比较的紧凑，你看这边留了大概1厘米的空间放保护板。上下它有个凸起，上面也有，不知道，哎，它这个凸起怎么这么小？我一开始没量这个凸起的尺寸，我以为放上去刚好，没想到多出来这么多。我估计这个壳子它一开始的设计就是让你在这一部分放电池就够了，或者这一部分，但是我们要把它的尺寸用满，所以这个塑料凸起要给它剪掉。大概要减掉1厘米多一点吧，还是稍微减多一点，不过不影响，到时候客户给他里边塞成缓冲就行了，这可以发走了。